天天向上提醒您本期看点。每年过完春节啊，3月份的新春呢，就是一年当中的黄金招聘期了。又到一年招聘季，4位职场大 boss 组团来袭，关于90后员工，我们有话说。小飞公司里有90后的员工70%，文化公司嘛，60%-70%都是90后，95%吧。啊，90后的员工是个什么样的状态？挺活泼的，有主意，很有创意，很有性格。不干了，为什么呀？我不开心。自我意识强，不能说教和说重话。你俩不是一个公司的是吧？我从来不说重话，我们公司就有拳台，不爽就上去，我直接打。周世明说：“我从来不说正话，我只出重拳。”90后谈情怀在我这儿好像不太管用，他的是兴趣驱动型。我有个员工，他要去看演唱会，他买不着票，陪着他一块去看了花花演唱会，他就特别开心。哇，你的员工都这样啊！但后来工作就特别卖力啊。哦，他们可不这么想。我现在真有点后悔把你这次带过来。90后员工现场反吐槽，哎呀，都不敢看老板。你说这个真没良心，真没良心。老板，你可别怪我。为了吐槽老板，我们自己也做了一版 PPT， 正式汇报一下。哟，好用心良苦啊！3点，老板不下班，我们不下班。朝令夕改，朝令夕改。想一出是一出。周总有时候会在群里找一下老婆。尚老板呢，看他现在非常的得体。那私下呢？随意。如果穿的太假了，他就是太快，讲话太快，我们都听不太懂。怎么回事？他说听不懂你说什么。我已经收着了。我要在这个台北，这照他们说啊，根本就是什么事干不成了，这是。希望你们多陪家人，多陪孩子，少陪我。太酷了。天天向上，带你了解90后职场黄金生存法则，找工作真的不难。对。进货30辆，保费10辆，搞定。哎呀，终于做完了。6点，这个星期终于能下个早班了。等会儿好好跑2圈去。今天晚上加个班吧啊。我能不能不加班？你说什么？你再说一遍，不想加班。哼，你以为你是谁呀？啊，在我部门，我就是你老大，怎能开口说走就走？岗位需要坚守，加班熬夜，周末午休，我们一起奋斗。公司虽然我是主管，钱大家一起赚。你的付出如果足够，来年股份到手，年终奖金带薪旅游都在向你招手。我的兄弟风雨同舟，友谊天长地久。
我不用加班了吧？不行。有请天天有限公司大 boss 汪涵和助理天团。大家好，这里是由58同城为您冠名播出的《天天向上》。找工作上58同城心动节，领开工红包，找心仪工作。陈主管，你怎么了？这又欺负新员工？每年过完春节啊，3月份的新春呢，就是一年当中的黄金招聘期了。很多这种公司啊，打出很多福利牌、服务牌，然后拼星牌，一系列的大招，就要来吸引年轻的朋友们加入到他们人生的第一份事业当中。求职者，没错，都是求职的，找工作。哎呀，真棒。调查这个数据发现啊，现在职场的主力军现在已经是90后了。90后今年30了。哎呦我，你时间过得真就是快啊！他们更加看重的呢，其实就是快乐指数啊。如果我们天天兄弟5个人同时走进办公室打卡上班，你们觉得谁会是最受欢迎的同事类型？那得分时候吧。中午应该比如你还不，我会介绍大家，哎，什么东西好吃啊？早晨起来天鹤嘛，跟百灵鸟似的，叫大家起床，就特别美。对啊，大家会觉得我们5个人如果走进办公室，哪一个是大家比较喜欢的同事的类型？啊，肯定是王一博。你说我问这个问题是多没劲？录制之前啊，节目组的工作人员做了一个投票的实验，来，我们来看一下。亲爱的天天兄弟，本次参与投票的天天向上小伙伴共有68人，其中70后3人，80后17人，90后47人，00后1人。接下来，一起听听他们都选择了谁。天鹤话痨，嗓门大，绝对的气氛担当。只要是办公室想开趴，分分钟震惊全场。人间精品大张伟，大老师过年的时候会给我们发红包。这样的工作同事，请问其他主持人有吗？有吗？峰哥是个酒量特别好的人，一个人可以放倒一桌吧。想想看，现在王一博坐在你身边，天哪 ，Oh my god， 这简直是人间妄想系列，好不好？一博喜欢和女生硬讲道理，希望有一个像一博老师这样的同事，互怼一决高下。想做导演嘛，压力大。就韩哥在的话，他自己写台本，自己跟主持人对台本，我觉得就太轻松了。哇，爱的理由千万种，那么不选其他兄弟的理由到底是什么呢？天鹤老师他说话有点毒舌，怼天怼地怼各种，淘汰，不选他，不选他。峰哥爱迟到，没有时间观念，职场上这样容易耽误时间，耽误事。每次临上台的时候都要上厕所。我都知道是谁了。淘汰。大老师喜欢吃的菜，比如说辣椒炒肉啊、小炒黄牛肉啊、水蒸蛋啊，每天都可以吃。我可能跟大老师在一起吃不到一块儿，淘汰。一博他比较高冷，不合群，然后不喜欢参加职场社交，工作一结束他就会回房间，用全身上下在抗拒私下交流，这样子会让人觉得有一点怕怕的，所以淘汰。汪涵可不行啊，都可以被我叫叔叔了，就应该在家里喝茶、泡脚、打麻将、熬夜，是做我们同事最基本的门槛，他连这门槛都没到，怎么做我们同事了？淘汰。面具我不要，好吧，我不戴，我今天就是要出镜。5个兄弟，谁能成为的同事呢？我选他，王一博。大家口中的那个王一博，学的是一个天之骄子，做什么事情都非常的成功。其实他私底下是一个非常努力和发狠的人。如果你跟他共事的话，他会把所有的工作都强加在自己身上，然后开始拼命的努力发狠。所以工作伙伴选王一博一定没有错，你将非常的轻松。涵涵，我的老师，你们都选他，我不要选他的原因是什么？因为我觉得他怎么可以只是一个同事，他就应该是我的实习生。呵呵。他私底下咋咋呼呼，我生怕他哪一天他那个隐形的翅膀就打掉我，所以我不要选赫赫。大老师呢，看上去活泼可爱，私底下是一个冷言少语的人，选择跟他共事，我很怕心中有一丝丝的尴尬。峰哥，你看看他这个样子，像是一个做事的样子吗？不像，所以作为同事来讲，他不配。谢谢。天天兄弟中，到底谁是大家心中的职场理想同事 Top 1呢？我觉得韩哥肯定第1名，对不对？一博，王一博，韩哥第1名。看一下，看一下。你看一博，看没有？70后投票第1名一博。
70后在天天向上68个人当中只有3个。80后，韩哥，因为他们工作认真负责，而他们也有压力。90后是最多的，90后有40多个，都是听大老师的歌长大的。总票数第1名，大家们，谢谢各位。太好了啊！行，谢谢各位，谢谢各位。今年过年的红包都给大家准备好了。对，这个还是关键时候管用的啊。那当然。节目组的工作人员参与投票的70%都是90后啊，可见他们是真的已经成为了职场的主力军。虽然被贴上这个标签，贬义非常多，不爱加班爱跳槽啊，不爱打杂，一不开心就吵老板，眼高手低啊，铁板一块啊。主力军们他们的所思所想就代表着当下白领的最新动向。接下来呢，我们就要邀请4位的大 boss 和他们的员工来参加职场90后2020高峰论坛，共同来探讨职场当中的90后。首先，我们有请老板们出场，有请。让我们用热烈的掌声欢迎服务业巨子汪小菲、汪董。下面有请圈中伯乐、娱乐公司创始人兼董事长尚文杰尚老板。最后，隆重介绍的是一对夫妻合伙人周总、冉总。我们欢迎4位老板啊，受邀来到职场90后高峰论坛。大家都知道，小尚呢是歌手，邹市明呢是拳击冠军、拳王。今天怎么都变成了尚老板、邹总了呢？好多年前我就开始了慢慢的转型嘛。现在自己开了一家娱乐公司，既做幕前也做幕后。现在所有业务操作人都是我一个人了。因为尚老师其实有很多特别棒，现在特别红的艺人都是尚老师发明的，发明的，创造，尚老师是发明家，是不是？对。有侯明昊啊，曾舜晞、迪玛希也有，对。对，挖掘了很多人，高天鹤什么的。等于现在你就是这家公司的大老板了，总裁了。对，所有的事情都是我在做，压力挺大的。前2天带着艺人过来，给导演看看我的艺人推节目啊什么的，大家看到我都觉得很分裂。原来跟我合作的时候，唱歌的时候我都是这样，然后我去的时候带着，哎，姐姐你好，那个咱们艺人的麻烦考虑一下，看一下我们节目，都觉得不习惯。尚老师的向来那种形象都是那个歌你爱听不听，你不听说明你没品位，就是那种感觉。现在都要说您看过我的艺人，时光荏苒啊。世明跟莹莹我们是特别熟啊，你们现在应该算是个创业型的公司了，特别辛苦，要推广拳击，其实真不是件容易的事情。你俩谁说了算？冉总说了算。公司的一个事情，2个人的看法不一样，在做决定的过程当中出现不一样的想法的话，会不会影响到感情啊？会，真的会。对，会。所以说现在我妥协了。我们在办公室也是，他是他的办公室，我是我的办公室。我讲得很清楚，你负责你的分工，比如说专业上的东西，我负责比如说运营的、资本市场的、整个团队的管理的，对。那哪个人的办公室更大一点？但他的大，应该的。小飞是从多少岁开始就进入到商界？24岁吧。哎呦，对，那时候带团队搞装修、弄设计什么的啊，包工头啊，哦，那也很厉害啊。那个时候就是机会多点，但是特别的就是野蛮生长啊，当然就是必须得快啊。现在呢就更规矩了，然后你身边的这些助手啊、同事啊更专业了。以前都指着老板一个人带着团队去打仗，现在都是一个军队，感觉是。那您现在好像在台湾开了一家酒店，开了一个酒店啊，算是送给太太的礼物。也没这么那个。开了个酒店送给太太，你看人家送礼物都送什么？我开一家酒店送给你。哎呦喂，谢谢。太厉害，真的是，怎么能送个老干妈就不错了啊！讨好一下老婆吧啊！韩哥对乐姐非常棒，我一样的讨好必须啊！2020年的第一批90后已经30岁了，小飞公司里有90后的员工。70%，对。你觉得90后的员工是一个什么样的状态？挺活泼的，有主意，他会跟你这个讨论，然后很有创意。那他们会不会有时候甩脸子给老板看，说我不高兴了我就走了？甩脸子倒不会，但是他会有一些想法，有很多自己想法啊。小尚，你们公司几十？文化公司嘛，啊对，还是比较年轻化，60%、70%都是90后。你觉得这帮90后好沟通吗？
就是很有性格，就你知道吗？不干了，不干了，为什么呀？我不开心，我不开心，不开心就不干了。90后朋友会不会这样？因为不开心就不干了？啊，都会呀。会啊，你看，真的是会的呀，特别不好管。本来还想跟他苦口婆心，跟他谈一谈未来，谈一谈规划，他那个脸放在那，我不开心，再见吧，就觉得这个没有办法沟通。莹莹还有市民，你们公司呢95%吧。啊，这么多。我们除了可能人事跟财务是偏年龄大一点的，其他都是90后。因为体育文化一定要有很多的激情和这种年轻态啊。对，90后也有很多的创造能力，他有时候有个性，有性格，然后我们都让他们适当的任意的发挥，碰撞出更好的一些点子啊。什么样的情况啊？你们4位会对员工有脾气？其实我觉得这个员工做错事不怕，怕那种不团结，然后老是搞是非的。一个很简单的事情变得特复杂。我最反感就是截屏给人看的。微信比如他俩吵架，老板你看他骂我或者我一看到这个我就内心就崩溃了。哎，他有没有那种缺心眼的，然后就是骂您的截屏发到你那儿去了，是吧？哎，我干过这事儿，我干过这事儿。他有没有那种缺心眼的？有事咱们也不是见不了面，见面说是吧？是啊。或者为了上位，2个人互相之间埋伏笔什么的，然后说，哎呀，你怎么这么说老板啊？哎，我就说了，怎么，还有什么呢？说完以后再截屏发给老板看，把话套出来。我这个胖宫女儿，哎，你是不是就是这样的人？你怎么这么懂这事儿？大家终于知道为什么天天老兄弟当中唯一留下的就是前锋了吧？互相之间埋伏笔，哎呀，你怎么这么说老板啊？还有什么呢？说完以后再截屏发给老板看。自个儿挖了个坑。文杰呢？我的爆点就是玻璃心，没有自知之明。我以前有遇到过员工，就是他其他工作都很好，但他就是有个问题，那个问题很严重，苦口婆心坐下来跟你说，这个确实要改一下。每一次他就委屈的就在那大哭，就好像弄得我们所有人都针对他。但每次其实我们都特别客气，真的说重了怕他碎了，说轻了又怕他听不懂，真的。我们比较怕2种，第一种就是抢功，比如说这个 idea 是你们俩出的，然后我把它记下来，我给老板说，哎，老板，这是我想的。第二个就是做表面功夫，还有不讲实话。你比如说，我们这次有一个工作，其他人都去了，有个人就说：“哎，不好意思，我爱人生病了，我得去医院。”那我们觉得情有可原，那你去照顾呗。哎，没想到这哥们儿在朋友圈发了个图片，在踢足球，这种东西就让你觉得说 OK， 你就说你去踢足球，我有可能也理解。对，所以一个员工跟您说完任何一句话，你会看他的朋友圈要去干什么，是不是？他也还是心蛮大的，他发了这朋友圈，其他兄弟姐妹也看到了，然后也截图发给我。截图这个功能就应该取消，是不是？其实对于90后的员工啊，这个老板们也有一些槽点。4位把90后员工的几大罪状集合在了一起。我们请老板们举牌认领并阐述原因。我们首先来看看槽点1：职业忠诚度不高，缺乏坚持，有还是没有？有，都有。前2天刚面试了一个女孩，就是扎眼看跟你聊得特别好，然后你仔细看一眼她的简历上面，每个工作平均超不过6个月，有3个月换一次的，然后比较长的6个月换一次的。像这样的就不太敢用它，6个月我刚把东西教会你了，你又要跑了，那对于公司来说它不好搞啊。那天我就问他，哎，这份工作你为什么走呀？啊，这是工作室倒闭了，那很合理。有的他可能就会说跟我领导有点分歧，你会觉得哦，那还是会有问题在。什么叫跟领导有分歧？这个里面有很多可能性嘛。个性太强。说实话啊，我碰到一些90后的，2年没有换过单位，已经很长了。2年，现在我在简历里看到的算很有韧性的了。啊，真的。但是我觉得也因人而异吧。80后也有经常换工作的啊。对。但我觉得现在跟这种创业公司啊，这种风气有关系。现在平均公司的寿命就是2年。也是，就是你好像一创业公司活到2年半以上就很不错了，是吧？他们很多这些公司的创始人吧，他根本就不看企业的成本，
那你说创业公司第一件事干嘛？就先挖人。可能这90后呢，他刚在我的公司干了半年，没准是一个职员，又一个新的创业公司拿了一笔融资来一烧钱，他就到那边当经理去了，又拿了更高的工资。但我觉得最后害了的还是职场从业员，对，是。这些诱惑让他待不了半年，愿意去冒险，对，从自己一无所有，经过自个儿的奋斗，变成负债累累。但是如果就是说他要离开的时候，你给他涨工资或者用一些诱惑，他会留下吗？他的忠诚度，这个先例不能开。对，办公室都传开了。哎，小李他的那个要走了，老板给他涨工资了，那我们也走吧。对，集体。我们来看看第二个，来，自我意识强，不能说教和说重话，就玻璃心嘛，都是易碎的，不能托运。有吗？也有。刚才我说的那个玻璃心那个。玻璃心那个嘛。对。哎呦，你俩不是一个公司的是吧？办公室不一样吗？哦，办公室不一样。没有，我从来不说重话，因为我只动手不动口，我只动手不动口。周世明说：“我从来不说正话，我只出重拳。”我刚想问世明，就是那个公司里面员工怕你吗？你会不会把你那个拿金腰带的那个画像挂在你？我就直接把金腰带就放在我大堂，震慑员工。因为我们公司一般不会有太多口角，因为我们公司就有拳台，不怎么上去，对，直接打。他们每周的团建就是约架，拳台上见。这个其实也是一种宣泄的方式，而且给旁边的那个急诊室创收了很多呀。我们更多是想让他们有一个规则意识。我们的文化是什么？你们有什么恩怨 ？OK， 有裁判，有规则，有3分钟1回合。你们愿意上去，动完以后手以后下来以后，就是最好的兄弟。对。小飞，你们那边也是90后，你也不会跟他们说重话。我现在一半都在台北嘛，然后呢，有很多台湾的90后员工。你怎么会这样对我？就是那种是不是？但我发现台湾有个词叫草莓族，草莓就比较软嘛，然后汁儿又多，就是一捏就出汁儿，哭了，对，就哭了。做酒店你肯定有人背业绩是吧？那销售经理，我说你这个2019年的业绩啊，你一人得背2000万，我说的人民币。他当时我感觉有点脸就白了。第二天回来跟我就哭了，说这个我回家一宿没睡好，说这个1亿台币，我这一辈子都没点过这么多钱啊。走的时候确实是还是要交流，给他太多压力吧，他有点接受不太了。来，我们看槽点3啊，谈理想卖情怀，对70后、80后好使，对90后不好使。哎，这个小飞那边都还好，有用吗？你觉得？有用。可能台湾的可以，哎，也可能是，因为我每天跟他们说干得好，带你回北京。90后谈情怀，在我这儿好像不太管用。他觉得情怀是你老板的，对，我们要开心，我们要挣钱，就很现实。但是90后有一点，其实我挺欣赏，就是他的是兴趣驱动型，然后你要跟他有共同语言，要有共同话题，你要了解他喜欢什么。我举个例子，我有个员工。很喜欢华晨宇，然后他要去看演唱会，他买不着票，我替花花帮他要了票，陪着他一块去看了花花演唱会，他就特别开心。哇，你的员工都这样啊？那不是你员工，那是你儿子呀，那是。然后他后来工作就特别卖力啊。哇，绝世好老板。哎，那你要赶上像我们一博这种喜欢滑板的、摩托的，你会陪他90要？可以啊，我喜欢摩托，我喜欢滑板、滑雪，我都喜欢。莹莹，你们公司对90后什么好使？听见没有？这边都已经陪着去看演唱会了。我是会给我的员工谈理想，谈情怀，因为我20多年才创造出这个平台，我一定要拿我这么多年积累的一些情怀来打动他们。你只要加入我们，然后未来我21年创造的，有可能一小部分你也可以拥有。这个题目我想把它换一换，我反而觉得70和80后上有老下有小，其实压力很大，真正的是需要来点实际的。哎，还真是。90后一方面他们有兴趣，他们可能有喜欢的东西，但是另外一方面你给他讲情怀、讲理想，他是能够理解，并且愿意陪你去打拼的。你像我们公司，我们有90%以上的90后。他们都是跟着我们在打拼，甚至他们是那个熬夜拼在最前面、最辛苦的，所以我觉得理想和情怀对他们来讲是走得通的。我们来看第4个，眼高手低，不愿意太吃苦。哎呦，只有小尚那边是有的，不是所有人都这样。就像刚才
小飞总说的，就因为他可能换工作换的太多，外面的诱惑太多，在没有积累到足够能力的时候，已经对自己有了非常高的期待，然后他到你这儿，他就觉得我就是个大经济了。但是你听他聊完所有的，可能他也就是个经济执行或者助手的水平。跟他说你只是天真，你不是杨天真，还没到那个程度。其实像我们《天天向上》节目组啊，90后其实都挺能扛的，他们精神头足啊，他们有这个资本，20来岁，他们吃不吃苦完全取决于他们愿不愿意吃这个苦。对，得发现他们的兴趣爱好，然后把他们放到他们适合的位子上去，这样他们会变成你意想不到的人才。当然，4位老板看似觉得90后的员工有一些问题啊，但是并不是说我们以偏概全。其实90后同样也有70后或者80后没有的优势。接下来呢，3组老板要分别说一说90后的员工的优点和长处啊，每个人说一下。我跟他们接触就是感觉每天都很阳光，对一切事情都充满了信心，而且呢就很直接啊。他比如他有什么想法会跟你沟通的啊，所以我觉得。特别喜欢跟90后一块出事儿啊！我们也特别喜欢跟90后的主持人一起搭档主持啊，两个。谢谢杨哥，他腰是90后的啊，他腰是90后的。 90后在我这个行业也是优势很明显的，就创造力强，发散思维强，然后敢想敢去做，还有一点就是我觉得他们的热情非常的有力量。一旦他们是感兴趣的，他们是愿意的，他们那股热情是70后、80后没有办法去比的，而这个热情很多时候能够让他们成事儿。 我觉得90后很勇敢，你像我是80后。 我们北漂，或者是我们去别的城市打拼，可能是极少的比例。但是现在的90后，可能大多数的孩子都会选择，比如说我北上，或者我南下，我离开家乡，我选择出去闯一闯。对。所以我觉得90后的孩子现在特别勇敢，他们不怕失败。我们80后也不怕失败，我们就没有成功过，怕什么失败？哎，你们两个90后自己说说看。 你们的优缺点，互相说吧。你们互相说，你高天鹤有什么优点？我觉得认真吧，认真。就平时在对台本的时候，都会就是特别的认真的去听，然后对。你说一下一博就是勇敢和执着。对，执着。如果他热爱的东西，他一定会执着的把它做好。对。还有一次，我就给我印象非常深刻的就是一博去医院胃病嘛，然后大夫都说已经就是。 已经什么？赶紧说，这什么天儿的聊的？已经怎么了？大夫说已经。就你的胃病真的还有点急，就是能不坚持就别坚持了。别坚持了。医生是东北人啊，就那次真的给我印象很深刻，他后来还是坚持了。那4位老板呢，分享了这么多关于自己90后员工的印象。那你们作为带领这些90后的这些老板啊，如果说满分是10分，4位给自己打多少分？我要告诉你们，你们的员工已经帮你们打了分了，就看你们的分跟你们员工给的分符不符合。这都什么分啊？打的都是。邹市明，你这太谦虚了吧？ 满分是10分，你自己给你打那么点分啊？我天哪，太厉害了！我们看看小飞，你自己觉得你在你员工心目当中的分数是？我这8分。8分啊！哇！好，我们来看一下小尚，5分对开。你看邹市明写的，你自己给你打那么点分啊？不可能。4分。 你怎么在员工心目当中，你觉得只有4分呢？4分是因为口音嘛，跟44、10分不清楚。10分。我是一个运动员，在拳台上征战了20多年，真正学习的时间很少，所以说我觉得我还有1分是要去努力，还有1分是要更好的和我们的员工相处，然后勉勉强强能够拿到6分才及格。我也看了冉总的打的分是6分，我希望我们2个加起来是10分。 哎呀，这个夫妻店开的，2个人在这种节目里面都可以撒狗粮。哎呀，我们了解了4位老板对自己的这个内心的这样的一个分数啊。那么来看看他们的90后的员工是怎么看的。90后的员工啊，特别敢于表达，他们可不会认为你们给他们发工资，他们就不敢说实话。 有可能说出来的实话会让你们面子上有点挂不住啊！今天3组90后员工上台，要给自己的老板来打分数，同样也是10分，来看看他们的分数。
3组的分数都已经亮相了，我们首先请3位老板啊，认领一下，觉得自己的员工给自己打的分数是哪个？说说理由。我觉得应该7分吧，因为他们可能觉得我对他们太好了。太好了，应该打9分啊。觉得我跟员工有一个问题，就是我跟他们交流太少。哦，就是你们公司团建吗？有团建吗？很少。啊，基本上跟家待着陪孩子了。嗨，交流太少，但是对他们挺好的。对他们都很好。两两相抵，有可能就是个7分。我觉得是，小尚你觉得？应该我认领9分吧。对，哦，陪着看演唱会了。不是，是因为就是我觉得都来了这节目了，怎么地也会给我个面子吧。因为你里子做得好，所以面子才会好。你俩认领多少分？6.5。6.5是怎么回事？你们俩在一块儿10分了，都已经。对啊，刚才您是6分吧？您先生只有0.5啊。就是我们之间没有那个老板跟员工的感觉，所以他们一定会拼了命的吐槽我们俩。我觉得你是6.5分，我是9分，你是6.5分，我是9分。一般红脸都是他在唱，然后我就是比较和蔼。接下来我们来揭晓分数，后面的员工代表，首先我们来看一看7分的是，我们有请给老板打7分的员工，看看是不是小飞的员工。是吗？对，一看就是台湾的啊，要不起哎。 2位来自宝岛台湾的员工。大家好，我是小飞哥的员工，我叫唐正佑，我是24岁，负责前台的那个入住，然后跟退房的工作。真的。大家好，我叫黄文柔，然后是汪董的助理。小飞，你对这分数也还满意吗？他俩给的7分，满意。感觉有点不敢不满意的感觉。为什么给老板打7分？因为7分不算高哎。其实我们接到了这个问题以后，我们就在回想跟汪董工作的这些点滴，所以我们呢特别做了一个表格，来跟汪董跟各位报告一下我们的整个细节。看看啊，铁汉柔情汪董考核评分表，太细了。平时工作是没感觉那么细的吧？先看加分的，好，首先是老板颜值，夸你帅。 说你身材好，谢谢。老板的颜值呢，这我就不用特别多说了。老板的身材保持得非常好。赏心悦目的老板很重要，赏心悦目啊。当然，老板时尚品味的话，他每次来到我们大厅的时候，就是西装笔挺的。那我们大厅有一个长廊，他就像走星光大道一样，每天就这样走进来。他就像走星光大道一样。谁走星光大道这么走？你弄得你们老板怎么那么步履蹒跚的走进来？老板走进来，然后总是大堂中的那个最闪耀的那颗星啊。管理方式只有7分，哎。管理方式的话呢，其实汪董他是一个非常跟员工就是互相信任跟默契的那种方式。比如说，他把饭店当成自己的家，每个员工都像一个主人一样，所以我们最低层员工全部都有名片的。哦。客人呢在过来的时候，他喜欢你的服务，每个员工都可以递一个名片。 然后下一次来的话，还可以来找我。每个员工都有自己的名片，主人翁意识特别高。所以他们一离职啊，我是特别受伤害的感觉。我把你当家人，你看看你要离开我们，我还以为是名片钱白花了呢。接下来看一看减分项，这个是小飞是要提高的。说你的口气差，在哪方面是？对，第4点的话，扣分项的话是汪董的个性跟特性。大家都知道他是北京来的嘛，就是讲话的话有时候会比较大声，口气差了点。加上他在激动的时候，就会语速就会更加速，然后分贝的话就会变更大声。讲话太快，我们都听不太懂他在说什么，怎么回事？他说听不懂你说什么？你白急了吗？这不是？他都听不懂你骂他什么？我都表扬他呢，所以他没听明白。表扬没听明白。不过北京人有时候说话是这样。对呀。还有。 想法太奇特，节奏快，员工跟不上。这就是节奏非常快。像比如说我来这边录节目吧，然后他就拉了个群，就说啊，这是今天向上的导演，然后就没下文了。我就那我现在是找导演讲话，还是问汪董到底是怎么回事呢？我跟你说，有些老板啊。 他以为自己的员工完完全全了解自己的心意。哦，我们湖南台以前的老台长，就是这样。哦，一间房子里面有3个人，
老台长把门推出来一看，哎，那个谁跟那个谁打个电话，把那个事情说一下，砰走了。3个人，他以为中间的那个人一定知道，是这3个人当中谁打电话。是找谁？是说什么事儿？他认为你都跟了我这么多年，我怎么可能？我说这话你难道不懂吗？但其实这还有一个什么呢？真的还有点文化差异问题啊！你看我说话，我已经收着了，没那么北京了。我要在这个台北，要这是照他们说话，根本就是什么事干不成了，就是。而且就回家没法过了，这日子没法过了，怎么着啊？这是啊，对啊，对。这不赖我，这是属于硬伤。好，最后健忘。老板的记忆力。不久前，汪董就在滑手机看一看，就哎，我们的官网怎么改了？怎么这么丑啊？我在旁边很尴尬，我不知道跟他说过，他4个月前是他亲自签名的。我签的是过程，咱们要看结果。对，结果不尽人意。你签的是要改，对但是这个结果并不是你要看到改的结果。是，但是这也赖我，没盯着，没盯着，赖我啊，赖我，抱歉。现在都是这关系啊！哎，不过我告诉你，老板要做的事情很简单。老台长跟我们说过，做领导的，第一，迅速的给员工承诺；第二，迅速的忘掉自己曾经给过员工的承诺。然后最后一个，当员工问你的时候，马上再给他一个新的承诺。学习了。我们曾经啊，老台长说过，哎，只要节目的收视率达到多少，节目组每人一个笔记本电脑。哎呦，过了一段时间以后，收视率达到这个点，上去了，所有的人就跟台长说台长，您当年跟我们说过笔记本电脑，哎，我有说过这个吗？您真的说过？哎呀，笔记本电脑算什么啊？再上2个点，全组人出国旅游，又一个新的承诺。哟。他就不断的忘记给你的承诺，然后不断给你新的承诺，你就不断的在这个新的承诺当中去奔跑。当你跑到最高那个承诺的时候，台长退休了。我们要谢谢2位，请台侧就坐啊。好，接下来呢就是最紧张、最吃鸡的了。究竟冉总跟尚老板啊，谁是本场最低分？谁家的员工如此大胆？有请给老板打出6.5分的员工代表。现场跳槽啊！来了！哎呀，都不敢看老板。哎呦！一看就是你们公司的对吧？啊，捂着脸出来的。哎呀，看这个身材应该是……哎，你怎么就看人家身材呢？我说男的。2位先自我介绍一下吧。大家好，我叫吴伟凤，今年26岁，是邹市明染印团队的，目前负责全盟学院的市场执行和市场运营以及市场推广。大家好，我是来自邹市明染印团队的于建明，今年27岁，现在主要负责邹市明奥运精神拳击进校园项目。哦，这个好。为什么给自己的老板打6.5分？我们上来之前呢，还说完了，我们没想到我们是6.5分最低分。你们以为其他的老板还能够最低吗？但是刚才在后台听到老板的自评，我们觉得，哎，我们打得挺高的。哎，老板自己才打4分跟6分。不要，老板就不要骄傲，还需要继续努力。6.5分还要你们俩不要骄傲。我们公司有一个传统，就是汇报必用 PPT， 因为冉总会觉得 PPT 做得好是一个加分项，所以今天我们为了吐槽老板，我们自己也做了一版 PPT， 正式汇报一下。哟，好用心良苦啊！真的，连吐槽都要 PPT。就是我们的天天向上老板评分报告。您那个拳头像是要征讨我们那种感觉。就我们做这版方案之前，其实我们俩的离职报告已经写好了，就。你看看，马上现场跳槽啊！这是我们给我们老板的一个综合得分6.5分。在吐槽之前，我们老板还是有非常多的优点的，所以我们还是要先表扬一下我们的老板。先扬后抑啊！第一点是我们的老板是非常的精益求精的，事无巨细。我们所有的方案他们都会亲自去操刀，然后连标点符号也不会放过。哇，就是事儿多，就这意思啊，事儿多啊，什么都得管。然后
后我们冉总的感染力非常强，我们每周会开一个周例会，他能把开会开成演讲，但是他每次一演讲，我们立马就会觉得我们公司立马就能赚几百个亿。就是他每次演讲的时候，旁边有高压锅炖一锅鸡血，对不对？对。啊，洒向人间都是鸡血啊！还有我们的冉总和邹总对员工就像对家人一样，为了照顾我们这些在外地的一些员工早一点回家，所以我们的年假呢是和我们的过节假是合在一起，那么我们可以提前回去。哦，对我们真的非常好。我们邹总和冉总呢也非常的节约。然后我们公司要求是光盘计划，就是吃饭吃不完要被扣钱。还有一个就是我们的打印必须是双面的，然后我们不能彩打，就是必须用黑白，废掉的纸也要循环去利用的。所以我们非常的节约，就是老板给我们平时培养的一些性格。环保，我觉得这个莹莹和这个世明他们都做得非常好，这是得分项，接下来就厉害了。麻烦现场的导演能不能把邹总的手绑一绑，然后韩哥和妍妍兄弟们能不能保护一下我和 Jim， 然后就不要被一会儿就被骂啊之类的。没事，全台在公司里面的啊。然后老板的减分项第一项，这是一个邹总的一个朋友圈截图，大家看一下时间是10月30日的凌晨3点钟。3点。这个红衣服的妖娆的女士呢，就是我们可亲可爱的冉总。后面拍照的人是我。3点钟还在加班，问题是还在撒狗粮。所以我们老板非常拼命，我们工作时长何止是996啊？我们公司有一个不成文的规定，就是老板不下班，我们不下班。哇，公司有公训嘛，什么居然还睡觉，是不是啊？然后老板减分第2项，朝令夕改，朝令夕改，朝令夕改，想一出是一出。我们曾经做过无数版方案，然后从1月份做到10月份，光定稿就定了14版。最后老板说，我们还是选第1版吧。你说的是哪个老板？说清楚。不敢说，不敢说。谁呀？到底是谁呀？还是没不说了啊，不说了。这个老板减分第3项，你来说吧。这个要死一起死，要死一起死，不能光死我一个。天哪！在公司里最怕的事，其实就是跟老板的对视。一个不经意的对视的话，就可能这个活就是你的了，就是他抓到谁就是谁干活，就是哎那个谁跟那个谁打个电话，把那个事情说一下啊，砰走了。哎，赶紧去火车站给我订下明天船票啊。对，我们就不想当那个谁。那你们现在学会了一种跟着对视马上离开的那种技巧了吗？位阶齐人的时候，我们就赶紧躲开了。本来聊天都是这样的，哎，我跟你说啊，昨天那个电影特别好，一听说老板来了，哎，我在哪儿？你的眼睛长那么小，我哪找到你啊？你看到现在都不敢对视。举个例子，这生活不能自理。这怎么就不能自理了？你说的不是我吧？说的是他吧？你俩都有。我也有吗？你们记得你们找过多少次手机吗？在一个化妆间非常小，一个晚上找了8次手机。然后邹总有时候会在群里找一下老婆，找一下老婆。Oh my god！ 啊，我老婆在哪儿呢？啊，他太忙了，他不看手机了，加班。对。充电宝他们1年可能丢了有40、50个，后来再问我们是有充电宝，我们都说没有。我们的手机是用电池的，还有呢，八卦女王。老板减分第4项，我们的老板非常的爱我们，然后也非常的关心我们的生活，尤其是情感问题。但是呢，他会通过他自己的一些途径去听说，完了以后再旁敲侧击的告诉我们他的一些想法。其实2位老板大人啊，就是作为员工，我们的情感问题真的不 care 你们的想法，真的不 care 你们的想法。他们给你真的介绍过对象吗？一直说，但是没有介绍过，没有介绍过。迅速的给出承诺，迅速的忘记承诺。所以带他来上《天天向上》，让他可以全国征婚，所以他今天出现了。好，谢谢冉总，谢谢冉总。有些老板是真的这样，他就真的很事无巨细，就跟哎呀怎么样啊？我听小张说你跟小刘分手了呀？哎呀怎么的？那其实小赵可以啊，真的。小赵可以。真是，因为我们公司都是大多数90后嘛，他们都是离开家的，离开爸爸妈妈，那我就总觉得要关心他们，因为有时候他们会屏蔽我，你知道吧，韩哥？然后我就会通过别人的手机去看看他的朋友圈，哎呦，他
哇，这也是真的，是真的。对对对，然后所以我原来最近心情不好呢，就把他叫到办公室。哎呀，一切都是过眼云烟，我们要看看未来，就像吃火锅一样，好货最后会沉底。所以后来我们把冉总的朋友都屏蔽了。对对。我说呢，一发红包你们就跳出来了。还有啊，我的天哪！最后了，最后了，其实就是我们想对老板有一些想说的话。真情告白来了，哎呦喂！希望你们多陪家人，多陪孩子，少陪我们。哇，这个太狠了，这个太狠了。哎，谁说70后、80后熬不过90后？你看看，90后都受不了，就受不了这帮80后。放过我们吧！对对啊！你以为我们不想吗？我们每天回去孩子睡了，所以说我们为了公司，也是为了你们的将来，我们也希望陪孩子、陪家人。跟你聊了，梦想与未来了啊！未来公司上市了啊，你们都有股份的啊！对呀，你看看那个什么 Top Rank 股份涨1个点，我们就跟着涨，是不是？是，对不对？我们就是几百亿未来的大公司啊！一定要相信，因为只要心中有梦想，才能够成功啊！相信的力量非常重要。演讲来了！哎，机场 DVD 有没有考虑出一下？好，加油，争取拿到公司的股份。加！好，加油！如果还在公司的话，如果没有被开除的话，回去全台上见啊！最后，冠军评分有9分的老板哦，到底好在哪儿？为什么人家的员工就给自己老板打9分呢？为什么自己就是6.5和7分呢？怎么会这样呢？怎么回事呢？您瞧瞧，要不您自个儿录个，好不好？接下来录个了，我们掌声有请90后的员工吧。哎呦喂，你说这是员工啊，这不是时尚的那种哇，帅哥大帅哥，哎呦！大家好，我是尚老板的员工施展，然后我平常的工作呢就是唱唱歌、拍拍戏，然后拍拍综艺，然后跳跳舞。你是90还是00？我是90后，98年。哇，98年呢！哎呦喂，我大他24、5岁，都可以当他爸爸了，真的。但是我有个问题啊，你这样穿毛衣痒吗？痒吗？啊，有点痒吧？哎呀，哎，我跟你说，我一看见那个施展上来，我首先冲他脸，哎呦，好帅气！再一下，好痒啊！我觉得你们点好奇怪，这不就是 style 吗 ？style， 老人家关心的比较多啊。我们首先问一下那个小尚啊，获得员工这么高的评分啊，9分，花了多少钱？我刚猜9分，是因为我觉得咱们这公司的对吧，都比较讲究面子，所以既然来了，他应该会为了给我个面子，给我打一个最高分。但其实这9分我真的愧对，我觉得我还是给自己打5分。no， 对，给你跪下了，你才没有5分。真的，我非常看好施展，我觉得公司还可以做得更好。有的是喜欢的啊，加油！那问一下施展，为什么给老板打9分？要不我就用一个个人的小小的爱好，然后把它唱出来。哎呦，太好了！又给3个打分 ，Rush B 举起9分的号码牌，让你知道我有多乖。Scar 4分为你的歌唱了有点酷，崇拜让我无法迈步。5分给你长发黑裙时尚风度，不分私服却没了生活的态度，不苟言笑，太过严格下了我想跑路。可是你知道吗？办公室的黑金风你以为很酷，分不清白天黑夜，有点小恐怖。想一些团建也不知道对不对，所以今天9分给你，让我开怀大笑。还有一本卷子，你不要骄傲。我要生气，不要把我打伤，好好学习才能天天向上。你觉得你们尚老板最大的一个优点，就是他是属于很会说教型的老板。说教是优点呐，但是说到你爱听，对不对？对。然后他还举过大老师的例子啊，反面教材吧？不是，每个人都有用。哎呀，不是，他说大老师也是大大咧咧的，但是他其实私底下看了很多的书，然后说也没有很多啊，看一下。说施展你也应该看很多的书，你看了吗？施展不用这么诚实，
看了一些，对不对？因为我也是向别人学习，韩哥也老看书啊，没，都是互相这样影响的。对，相互影响啊，相互影响。好的，那我回去看书。其实前天晚上还跟施展爸爸打了1个半小时电话。哇！那天晚上刚跟我说过，让我不让你打游戏啊。完了，他还就是跟你家里的人都认识。对。好老板还真是哈，就跟家里人都能聊这么长时间，都能，就跟以前老师一样，对，都是家访，对不对？我觉得老板可以教会我，就是怎么去做一个老板，因为我自己其实很想做一个老板，他都已经想做老板了啊！现在就不，就是比如就是我，因为我特别想开一些像奶茶店、咖啡店，然后我特别想开网吧呀，还是为了打游戏。哎，今天这你爸会看的啊，施展。对啊，你以为呢？但是我还有一个最终的目标，就是我想开一个电竞的俱乐部。还是打游戏。你跟我们这些那个岁数大一点人分析一下，电竞俱乐部跟网吧的区别是什么？职业公司。有内行啊，你们对，是职业打游戏的。跟网吧不是一件事儿，对不对？对，有战队，有公司，有经纪人，然后有明白了，也是有团队的。因为电竞现在已经被列为了正式的国家的一个体育项目，所以想为国争光。厉害，有梦想就行。怎么感觉有点想跳槽，从你公司跳到体育界这边？接下来我们来看看扣分项啊，关键词这边有哈，这些都有写了哈。赋分私服，却没了生活的态度。就是尚老板呢，私下他就是穿衣服啊什么的，因为你看他现在就是非常的得体。对不起，看眼神，看我杀气这么重。现在特别得体，那私下呢？但是实际上非常的简单和随意。就是有一次我去公司的时候嘛，他在那个员工的座位上，然后我从他的旁边走过去了，工作人员说那是你老板尚老板，然后我说啊，然后一看。是吗？然后是啊，然后好，我尚老板，然后我就给尚老板打招呼，因为特别的随意，没太认出来。小尚，你平常在公司随意成什么？基本上我都是素颜在办公，经常就飞着个脑袋就在那儿改合同，然后冷不丁的就有这些打扮特别精致的男孩进来说：“老板好，你知道吗？”我特别想，哎呦，我的镜子在哪里？施展，你希望你们老板是什么样的？就是因为老板，我觉得代表了一个公司的一个形象嘛。然后老板穿的非常的。每回见他都是 slow motion 慢慢走出来的，我是特慢那种。对，如果穿的特别的时尚的话，我会觉得我们公司蒸日上；如果穿的太垮了，穿的太普通，就感觉公司的业绩要垮了。对，觉得感觉老板都已经自暴自弃了。我已经3天没换衣服了。我说这上来这个，好。怎么这么清新呢？哎呀，我是说外照，因为这几天天天从早上10点一直到晚上12点，我都在公司。我回去真的连挑衣服的时间都没有。你看看，今天咱们录这节目之前，我刚又去见了个导演组，就是还是穿着2天前的，都是为了给你谈活，都是为了给你换一件没有那么扎肉的毛衣。我觉得施展其实说的也是对的。其实这个原因我自己私底下也反省过，因为我本身吧，怎么地也算公司的门面，就也是需要花点时间让自己捯饬的。主要别人只是老板，你是尚雯婕，你明白吗？对，让大家看的如果太素或者太不修边幅，确实也有点。就是它有可能是一个公司的精神面貌。还有这个啊，叫什么？黑金风小恐怖是什么意思啊？你们公司办公室分不清白天和黑夜呀？对，就是。这是公司本司暗黑系列是吧？哎呦，还挺酷的呀，挺好看的呀。对，这就是图片上看着是挺酷的，但是什么叫图片上看着是挺酷的？不，但是你想象一下，有时候一个员工，然后加班加到了晚上11、12点，这人都基本上走光了，然后全都是黑的，墙也是黑的，地板也是黑的，还反光那种。工作人员他们会看到那个柱子里和地上倒影的自己，就会想，这是我吗？还是谁？这就是要让你自个儿反省自己夜晚的时候啊。我们从各位90后员工对自家老板的总结当中，我们已经了解到了一些他们在职场当中的这个个性啊、态度。现在呢，除了3家的90后，还有今年的2020应届毕业生，他们作为即将迈入到职场的95后，
很可能就代表着你或者是你未来的员工或者是同事。那么接下来呢，我们有一些当下大众关注的职场的话题，我们请现场的90后的员工和应届的毕业生做出你们的选择。我们要请3组老板仔细听一听。我们天天兄弟中的一博还有天鹤2个90后也要参与选择，听听你们的想法。好，我们问几位90后的员工啊，以下哪种情况会是您辞职的第一理由？1. 下班夺命抠被加班，对，这个不行。2. 帮跑腿买东西取外卖拿快递，这个还不错呀。3. 因公司发展不利降员工薪水，这个应该有可能不行。4. 常在工作饭局上被劝酒，哎呀，这个烦人。5. 被调配到自己不喜欢的岗位上，但是工资会多吗？只要工资多，什么都能接受，是吧？对。但是劝酒应该也是一件麻烦事儿。其实帮跑腿买东西是好事儿，好事儿啊，自个儿还能歇会儿上外边，然后出去放个风什么的啊。对，我们台下的这个应届毕业生拿投票器做你们自己的选择。好，员工写在题板上都已经写好了，我们来3、2、1亮题板。他们俩就是不喜欢这个，但是你们不怕被降薪吗？我们在冉总的激励下，我们感觉能赚好几个亿，所以也不怕。好样的！降这么点薪算什么？就是好几个亿等着我们呢。相信的力量。施展是3，也是不能降薪。因为我觉得这一点的话，直接影响到剩下的4点，我能不能接受？如果公司发展特别棒，你提薪水了，剩下4个你都可以接受，你都可以接受，是不是？基本是可以的，都可以。你看，啊，这是个好孩子，要钱不要命的啊！天鹤。我选的是5，被调配到自己不喜欢的岗位上。对，就是兴趣还是第一原动力，我感觉。对，好。一博呢？一博3，实在。谁说90后不在乎去？一博要买滑板，对，要买摩托，要买头盔，那么多爱好。降薪怎么行呢？乐高。Oh my god！ 好，我们来看一看毕业生的投票结果。第一个下班夺命抠被加班是11票，3啊。接下来我们来看看第2个问题：旅行发朋友圈要不要屏蔽老板？但是老板借别人手机看你的朋友圈啊？那应该是这样：旅行发朋友圈要不要屏蔽老板和老板朋友的朋友圈？防不胜防，我跟你说啊，要么你就发一套假的朋友圈，存一些之前工作照，对，或者 P 好一些图，然后发过去，买个蓝屏抠像那种东西。好，我们来看一看90后朋友的答案，3、2、1，看看。Yes， 小右，你为什么要屏蔽你老板的朋友圈？为什么这样？因为这样老板就不会找我们要做其他的事情，叫我们做其他的工作，这样子。哦，原来是这样子啊！其实啊，你真想多了，想多了。我真的特别喜欢看你们快乐，你知道吧？你们出去旅游发朋友圈，我就跟我分享点非常好。但是如果你们在同城去别的餐厅吃饭，发别人餐厅的朋友圈，那我觉得就是这个是不行的。行业竞争不能说对企业不忠，在外面旅游都不能住别的酒店，那就只能睡街上了，露宿街头。对，宁愿饿死也要爬回自家餐厅吃饭。对，饿个2、3天没问题，回来再吃咱们自家的饭。小柔，助理就是忠诚，不要屏蔽。我不要屏蔽他，就是因为我要提醒他我在旅游，别吵我，别吵我。哇，哦，是另外一种。哇，你们员工反了，这是哇！老板，你说对，老板。没有，因为其实汪董上一次很好笑的是，他发现我在旅游了以后，回来周一他还先微信我说，请问一下您回来了吗？然后还用您这个字儿啊，说然后我就回来了，然后他才开始吩咐事情，所以其实我觉得这一点就是非常很体恤你们，对，非常尊重你啊。对，我们来看一看周世明、冉莹莹团队的2位员工，员工为什么这么的愤怒？还有3个感叹号，说要。之前我
有一次忘记去屏蔽老板了，回来的时候就有同事在说，老板好像有点因为你休年假出去了，所以老板有一点生气。公司现在工作那么多，你怎么还出去旅游？后来就是再出去调休啊、年假，我就一定要记得要屏蔽他们，或者就把他们设置分组。我们老板跟汪董有不太一样。我们老板即使你在旅行，也会安排你的事情，因为他们因为工作原因很少去旅行。如果看到我们的话，他们会心生嫉妒来安排你工作。然后冉总也是一个防火墙，如果他点赞了，我们自己的员工就不敢点赞了。而且如果员工点赞的话，说明没有在好好工作，在刷朋友圈。点个赞都这么麻烦呀！啊！你说这个真没良心，真没良心。哦。你知道吗？你们在放弃了几个亿的人。我发现他们公司的特点了，他们公司创业不靠员工，对，不靠实力，靠想象，靠想象，动不动就几个亿，几个亿。你难道要放弃几个亿吗？哇，好厉害！哎，但是我要告诉你啊，不会想象要退化，只会想象要僵化，只有想象和实干加在一起，结合才会进化。加油啊！要敢想敢干。经典经典。对，你看他们其实是很实干的。赶快把它屏蔽，把它收回来啊！好的好的好的。不开心了不开心了，往心里去了啊！注意一下尺度啊！邹老师，你们两个员工，我看他俩觉得特别的亲切。好。就从你身上看到我当年我妈那影子，嗨，就管理企业啊特别严格，人带团队都很有激情。我记得有一回，我就吃了一大闸蟹，让我妈撞见了，叭一拍桌子，你对得起企业吗？我这跟企业什么关系？你知道吧？就是那个时候创业者啊，对企业，比如成本啊、员工那个气氛是吧？所以我母亲做很成功，所以将来你也很成功。谢谢小飞哥鼓励啊，我们继续努力。来施展是不要屏蔽，因为我从来没出去旅过游，对不对？因为那时候，对，没有。就是因为如果我今后有机会成为了老板的话，我觉得其实员工偶尔出去休个假，然后出去旅游啥的，我觉得是理所应当的，他一直希望自己是老师，你要小心了，他一直要当老板，他已经第2次在第 N 次了。小尚，你有没有觉得你今天带施展来啊，不是像带大家介绍你公司的一个新的艺人，而是要给大家展示一个你公司的艺人要在这个地方趁机自立门户。对，如果我将来当个老板，翻盘。不是，我现在真有点后悔把你这次带过来。没有，真的，我觉得下次应该把你跟你爸一块带过来。别，完了！现在几个老板都已经开始了。这个老板说：“你们要是这么说，你们就真的没良心了。”哎，这个老板说：“我真的很后悔带你来，都没想到自己的员工那么狠啊！”你看看我们汪老师，汪老师刚刚已经说了，你是老板，您回来了吗？好，来看一看你。我选的是 no， 我从来不分组和屏蔽任何人，因为我这个人特笨，我怕被他发现我会很尴尬。但是王一博写的是要屏蔽，而且是越描越黑啊。没有，就我自己私生活可能会不太想发出去给别人看，我觉得可能是发一些自己的爱好，平时玩的时候，但是如果是很私下、很私生活的一些朋友圈不会发。对，哎，保护隐私。对，我们来看看毕业生，他们肯定都说 yes， 上一轮的 yes 肯定80%了，肯定是 yes 票数多，要屏蔽。第3题，来杰梦。好的，上一条是旅游要不要发朋友圈，屏蔽。这次是辛苦加班要不要晒朋友圈，都说要让老板看到我们的努力。不是，那你也得晒得有技巧，对，不能愣晒。大家写好了吗？加班要不要晒朋友圈？3、2、1，开始。天天向上提醒您稍后看点。所以一般这种朋友圈呢，就这话说的，有点心酸呐。已经老板不高兴，注意点尺度啊。有时候跳舞会跳到凌晨4、5点钟，发一个特别帅气的背影，说啊，今天一天有点累。你是不是真的在干活？不喜欢看员工邀功？没有，经常加班到很晚，发一个朋友圈做个纪念。无聊，发着干嘛？谁管你？对不起，一博老师，幼稚。外表王一博，内心陈道明。58同城，天天向上，待会儿见。58同城，天天向上，现在继续。这里是由58同城独家冠名播出的《天天向上》，上58同城心动节找到心仪好工作。加班要不要晒朋友圈？3、2、1，开始。
来，小右，不要晒，因为工作的话就是已经够忙了，也没时间用手机，就默默的自己报加班，然后领加班费就可以了。很实在。但是我们的小柔说要晒，晒了后看朋友要不要找我一起去吃个宵夜之类的。哦，主要是在给朋友看的。我在加班，可以请我宵夜了。对，而且朋友们会嘘寒问暖，说辛苦了什么类似的啊。对啊，伟凤，你要注意点了啊，自个儿的这个尺度啊。你就老板不高兴，你已经损失几个亿了，我告诉你啊。就是为了那几个亿嘛，所以一定要晒的，就让它显示我是在努力工作的。所以一般这种朋友圈呢，就只对某某人可见。啊，有的时候是某某人屏蔽，有的时候某某人可见。哦，还有这个，露馅了，他刚知道这个功能，完了，又有一个新渠道知道你们的消息了。我觉得我们加班是一个常态，也没什么好晒的。这话说的，有点心酸呐。然后我们在加班的时候，老板肯定也在加班，所以他会直接看到我们在努力，所以也不用发。但其实我们不太一样。其实他们有时候加班不是他们发，其实有时候我看到他们加班是从市民的朋友圈，就市民会主动发说，他们在加班很辛苦，很感动，看我们的团队多么有激情，多么勤奋，多么努力。他们就怕周老板在拍照的时候没有在自己的工作岗位上。然后我又会很感动，然后我就会把9张图都复制下来，自己下面再加一段话说，他们真的很努力，我们真的很感动，然后再发一遍朋友圈。你们看到之后是不是会鼓舞你的士气？是的，是的，一定要说，一定要说是的，对啊，是的，是的，是的。施展说是要。对对对，我觉得要发。哎，可是艺人加班这事儿本来就是一个很正常的，录节目录到很晚或者拍戏。没有啊，那如果说他将来成为一个老板的话，这是员工的事儿啊，又施展自个儿想象力了啊，他真的了不起。没有。如果你成为一个老板的话呢？希望你的员工给你发这个。希望吗？我觉得他们发不发都可以。你的奶茶店24小时营业，对不对？哇，生意多好！但是因为以前当练习生的时候嘛，有的时候跳舞会跳到凌晨4、5点钟，晚上大家就会最后走的时候发一个特别帅气的背影，说啊，今天一天有点累。好，我们来看看天鹤。对，就是经常加班到很晚，或者晚上排练啊，然后练习啊，就会自我感动，然后发一个朋友圈做个纪念。来，我们看看我们库博的啊，以前也会这样发，但是现在慢慢觉得越来越无聊幼稚了，然后就不发了。对不起，一博老师，幼稚无聊可以，但为什么这个是很幼稚呢？我挺同意这个观点的，因为说实话，我不喜欢看员工邀功。就有一句话，其实我想要跟大家说，老板信息没有你们想的那么闭塞，就是谁干了多少活，其实每个老板心里都跟明镜儿似的。对，所以反而是那些在邀功的，我就会觉得你的精力都放在 P 那些图片上了，你是不是真的在干活？这 P 图本身是你们公司很需要的一部分。对呀，那他是在 P 施展的图呢，还是在 P 自己加班的图？这对吧？所以我也觉得那挺无聊。就小的时候也是觉得，哎，好累啊，然后小的时候，你现在有多大了？就也是在做练习生的时候，那时候也会觉得，哎呀，好累啊，想发一个朋友圈说，哎呀，我今天练到了3、4点。求安慰，求安慰，就是聊个天，我也不知道怎么，就那时候就发了。然后但是现在慢慢觉得就挺幼稚，发这干嘛？谁管你？谁管你啊？越来越坚强了，这都是你自己的选择嘛。你觉得累，你可以不干这一行，对吧？啊，外边王一博，内心是陈道明。来，我们来看看现场的朋友的选择。yes 占 yes 多数啊，40票啊，觉得自个儿不容易啊，幼稚。好，第4题，近日一员工发帖称，聊天回复被老板批评了。还有一员工也发帖称自己回复 OK 被老板批评了，请问老板发工作通知时你会怎么回复呢？1收到，2 OK， 3 4表情包。哎，我受不了人给我回我也是，哪怕是2个对，哪怕你哪怕是个好的都行，一个就有点冷漠的感觉。因为回收到的时候感觉很积极，对吧？啊，收到也还挺礼貌的。他回复了一个 OK 手的 OK 也可以吧，还行啊。大家会怎么回答呢？但是您想象，您跟他说一堆事儿，他给你回了个您心里会觉得也是有点稍微。我还好，他回了就表示他知道了啊，你知道了就行。但是你不要你知道了，但是不做到，那个就麻烦了，在我这儿。至于你发什么 OK 呀，知道了，下得到，压得喽，可以的都行。那发一个呵呵呵呵，或者说发一个哈。
那我就跟他回一个呵呵。那完了，那严重了。来，我们看看他们是怎么回答。他们会选择收到。收到。哇，建明发的是表情标，施展发的是 OK。我们来问一下老板啊，小飞，你愿意看到的是什么？其实就如果我们单对单的话，就发了个 OK 挺好，我觉得。但是如果是在工作群里，大家都要用收到，这样的话更专业一点，完成这个任务要啊。但我说待会儿今天哪个客人来，你好一点，你就发个 OK， 我觉得挺好的，对吧？哦，小尚你呢？我虽然不会特别被冒犯，但是我还是希望他能多打几个字儿。他能回答收到、收到了、收到啦，或者加个表情，肯定心里会加分的。这他愿意在我身上多花时间嘛？哪怕现在是0.1秒，那么意味着他干活的时候是不是可以多花1、2天？哎呦，你看老板们的心态都是这样啊。莹莹和世明。收到很准确，不管是1对1还是群，因为收到的意思是你明白并且能够去执行。那么 OK 是你对这个工作的态度不是那种 all in 的，就全身心去做的。这个就算了。他说不定还在考虑，他不明白这啥意思呢，对吗？对。好，最后一个表情包，我觉得这不适合工作。对。要是那种特别真诚的表情包呢，有那种翻着跟头给老板磕头的那种，谢谢老板，就是那种，老板辛苦了，1秒钟磕10个，对，就是那种，其实这只能在发红包的时候看到，发红包的时候都一连串谢谢老板，谢谢老板。你是不是 OK？ OK， 或者然后再配一个表情包吧。更多的时候是收到。天鹤好像在这方面还挺严谨的。来，我们看看所有的现场的朋友，他们给的答案是什么呢？收到是47票，哦呦，其他都是3票5票。有那仨人永远没工作的3个人，对不对？行吧，祝你平安啊。从4道题的选票当中，我们更加深入的了解到老板和90后员工各自的想法。90后职场上比80后要任性一些，其实呢也是得源于互联网时代，给90后带来了更多的资讯、更多的选择和更多的一些想法，让他们在择业上有更多的自由。接下来呢有3位90后，他们的职场生活呢跟大家有些不一样。我们先来看看他们的相关工作的关键词。3位老板阅人无数，我们来猜猜看他们到底是干什么的啊？经常出差，路途辛苦，一览绝美风景，收入颇丰。2号自由安排上下班时间，身兼多职，收入中等，时刻保持创新。3号是收入微薄，成就感十足，发展空间大。电视台的导演啊，应该是啊，这些实习生啊，成就感十足。那个节目是我参与的，那你天天向上啊，我是歌手，名字里面有我妈妈。3位老板，你们觉得1号是干什么的？我觉得可能是旅游博主吧。对，其实也挺累的，天天你看他们发漂亮的哈。这关键他们主要是因为他们老要去很少人去的地儿哈啊，不容易去的地方啊。对啊，这3个我基本上都能对应我们行业的3个工种。好，您说说。经常出差，但是收入颇丰，这个艺人呢？对，因为艺人经常会去各个地方去演出、去拍东西，能看到各路风景，住的地方也都还不错，风景不错。比如说赫赫经常在我朋友圈秀他各种在窗前、阳台前欣赏着海景的照片，心里咯噔一下。对，有一杯小的鸡尾酒，哇，可有情调了。然后2号就是比较像我们行业的编剧啊，自己决定起床干活或者半夜干活都可以。然后他也可以兼职，他可以去同时做其他的行业。第3个，收入微薄，发展空间大的话，比较像我们行业的，比如说艺人助手，他们就是发展空间很大，有一天可以做成大经济，成就感也会很大。但是，一般从起步的助手做的话，收入是比较微薄的。那没成就感，成就感不够。他说成就感不够，就是说有一天你会成为大经纪人，特别大个那种经纪人。他们的成就感，一般好多成就感就是可以天天看到王一博。对啊，但一博这多大成就感？多有成就感。也是非常对啊。1号应该是我们的助理吧？我们经纪人。你们的经纪人啊，收入颇丰啊，到年底都会给个奖啊的，因为他经常负责走我们经纪的业务，有股份啊，几个亿。2号，我觉得有可能是那个编剧，也有可能是那个画漫画的，还有可能是那个游戏的创作者，自由职业。啊，对。3号就是我吧？还真是成就感十足，发展空间巨大。好，我们接下来请现场的毕业生根据3组关键词来选择3个行当当中你们最向往的工作，请投票。我觉得肯定1号吧，因为经常出差路途辛苦，对他们来说也不算什么呀，对不对？还能看风景。来看一下，1号最高23票，2号21票，3号16票。接下来来看一看
他们分别是什么职业？有请得票最高的。我过着2种截然不同的人生，一边是在家随时随地葛优瘫，一边是彻夜无眠的工作，一边是微信步数小于100的资深宅女，一边是50公斤行李、暴雨狂沙和灿烂星河。面对浩瀚宇宙，我们不过是终将被遗忘的尘埃。我选择用镜头凝固时间，寻找属于自己的诗和远方。我是巡天者叶子怡，我用星空陪伴你。大家好，我是巡天者叶子怡，是一位星空摄影师，也是一位科普作者，是第一波90后，我是听着大老师的歌长大的。你在巡天的时候有没有看到天空飘过5个字儿？那都不是事儿，这不极光吗？然后太厉害了哇！星空摄影师，2017年获得英国格林威治这个皇家天文台年度天文摄影大赛的这个奖项啊。我们来看一下他的作品。哎呦喂，这是曝光过度，对不对？这个是在飞机上拍的这个极光，是因为当时就是您看这个琥珀色它的这个颜色，实际上就是当时昼夜北极地区还是属于极昼的一个状态，太阳没有完全落下去，就是有很多的这个曝光光值，然后可以让我们以高速度的这个快门来去拍摄这样的一个画面。这个是肉眼看见就是这个色儿吗？就是天上那个绿。这个绿的话，其实我们肉眼看极光的颜色倒没有这么绿，是那种发白绿色的。白绿。对，相机呢会加重它这个绿色的颜色，但其实极光不只有绿色。这个好看，这个很少见啊。紫色呢？对，这张照片呢是我2015年的时候去挪威，当时偶遇了一次极光的一个大爆发，中间那个亮的那个圆点呢是月亮，马上就要落下去的那个月亮。对，所以这张照片是获得了地球与天空大赛的一个冠军。对。哦呦，哇，这是真实拍出来的，不是做出来的图啊。我觉得他的这个所有的成功啊，就应了那4个字，叫做天道酬勤。因为他如果不这么勤快的到处跑、到处拍的话，也不是他碰得上，遇不到。但是您得一宿一宿的在那么冷的地方站着呀。对，那个地方实际上是当时在库布齐的沙漠，是12月份，非常非常的冷。对，这个地方是在天空之镜，如果大家熟悉的话，对，无忧尼眼沼。对，这张是敦煌拍摄的银河，对，在敦煌。对，这张是在北京的那个午门。哎，这张照片我看过，是这么转。这样转，星星是这样的运动的轨迹，它就是长时间的曝光。对，盘哥说的对。刚才我们说了您的工作啊，这个很辛苦，一路颠簸，看到很多美丽的景色，大家特别关注，排在第1位的收入颇丰。我的这个收入的方式呢，很多是比如说一些相机的厂商，他赞助我器材的时候，同时会给我一部分的，对，然后你把那个路费器材从闲鱼卖出去。不是这样，不是这样，是什么意思？不是，人家是听你歌长大的。哦，对不起啊。很多的相机的品牌都会把自己的新的相机说你试着拍拍，然后你出去应该是有相应的。对，我也老用麦克风，各个厂牌的那个同学们啊，赞助一下我，瞎说一下应该可以，应该可以哈，我加油了。但是其实就是最先开始的时候，基本上没有什么收入，靠积蓄去养活的这么一个状态，去慢慢一点点，对。哎，你为什么要选择这个职业呢？又危险又辛苦，是很早就玩了吗？对，因为我是从大概高中的时候吧，当时呢我们有一个天文小组，然后老师带着我们一起去看星星，然后从那个时候开始就是特别喜欢星空。我觉得就是最后我终于找到自个儿的热爱，对，这事儿特别适合我，而且还能坚持到现在，那个热情一直没减过，对不对？没减过，对不对？其实是讲，就是说，就像你喜欢一个人，你爱一个人一样，你不可能一直是有激情，每天甜言蜜语。当你有一天厌烦他了，但是过一段时间你还是想继续有这样的一个激情，我觉得那就是你真的爱这个事情。就我听到很多歌里面说双子座流星雨，为什么大家都会唱双子座呢？这个流星雨到底跟星座有什么关系吗？其实是这样，它以星座来命名，很多时候是因为它发生的一个地点，就是你可以把彗星或者小行星，想象为一个脏雪球或者一个掉渣的烧饼，就是它越靠近太阳走的话，它就渣掉的越多。当地球在它的运行轨道当中这个遇到这个芝麻的时候呢，就会和大气层
摩擦，出现这样的魔鬼的感觉就出现了。对，摩擦，就出现这样的一个流星雨。但是我们看到这个流星雨的时候呢，就是在这个星空背景下，就比如说我们现在在长沙录这个《快乐大本营》，祝你平安，祝你平安。对不起。何老师，这事儿怎么解决？你说，何老师，服着点二哥。大家好，欢迎收看这一期的《天天向上》。我们叫做天天快乐大本营，都天天快乐啊！湖南卫视。对，我还没说完呢。对您说吧啊。所以我们在长沙录这个《天天向上》，就不代表这个《天天向上》它是属于长沙的吗？它只是在长沙发生，对不对？反正自从你说完快乐大本营之后，我们什么都听不进去了，已经。现在听什么感觉都是，还是刚才那点事儿哈。就是反正所有的解释都是怪怪的啊，对，怪怪的。别说这事儿了，过去了。谢谢你来到我们的快乐大本营啊！谢谢。接下来看看第二位，他的职业到底是什么？来，有请。天天向上提醒您稍后看点。拼命的把他拍到西马来。你脾气为什么这么不好？不生气，他们学不会啊。学不会。两个王国吃的西米布。哦，玩的跟着玩过就烦了，怎么的拍死他？打血8块。一块往里扔就可以。哎，一会儿也吃醋，往里加醋了。这哪口音啊？侦探部队把他搬到云林屋里。周世明老师饿了。周世明老师要尝一尝。58同城天天向上，待会儿见。58同城天天向上，现在继续。这里是由58同城独家冠名播出的《天天向上》，上58同城心动节找到心仪好工作。接下来看看第二位，他的职业到底是什么？来，有请。烧水，把鸡蛋倒进去，煮熟捞出，冲啊！按摩一下，把鸡蛋倒回去，加盐、老抽、生抽、桂皮、香叶、八角我没有，茶叶，炖半个小时，再泡半天，搞定啦！不能帮你切好，炖4个，2个。Hello， 大家好，我叫易卓，今年29岁，我是一名做美食自媒体博主。哇，你脾气为什么这么不好？一直要摔东西啊？我不生气，他们学不会啊。学不会。小易是哪里人？岳阳。院里啊。院里。现场的朋友看过他视频的请举手。哎，有一些啊。哎呀，真没让你失望。大家都叫他喊菜哥。好，接下来我们现场给大家来看一看啊。喊一个吧。拍黄瓜，前排的观众注意安全啊！因为是一波要拍王八了。醋备够了吗？醋。对。哎呦喂！王一博，你放了多少醋？反正不是我吃。好来，预备。好，我开始了。黄瓜去头，去尾，拔掉它的皮，拔一半留一半啊，这样更好看。然后拼命的把它拍到西马来。大卸8块。有的朋友问这个黄瓜不用拍，直接大卸8块行不行啊？我觉得话，黄瓜如果你不拍的话，没有0分，必须拍啊。没有0分啊！加盐、生抽、陈醋、辣椒油、蒜末，不喜欢吃辣的你多放一点。葱花。趁他不注意的时候，我们把它搅到云泥雾里。趁他不注意的时候，把它搅到云泥雾里，搁你那里盐里。对。反正不是我自己吃，一吃你就停不下来，不好吃你就过来打我。哎，那可以直接打你吗？拍黄瓜你们学废了吗？学废了都。我们没有交学费。哎，这个不能吃吧？人家铁锹拍的啊。然而另一边的情况是，我天，周世明真是饿了，我跟你说。我们每个人一个步骤好不好？啊，我来负责拍吧。那我来去头去尾吧。对，你用你的上海话来拍，我用湖南话来拍，都用家乡话，好不好？来，第一步开始了，喊菜。是时候表演真正的技术了。两个王国吃的西米布。哦，玩的跟着玩过就烦了，怎么的拍死他！打血8块。一块往里扔就可以了。
哎，一会儿也吃醋，往里加醋了。你是哪儿口音的？不在了。真的不对，把它拌到云里雾里。对，拌一拌，其实应该挺好吃的。你谁敢吃？谁敢吃？邹市明老师饿了。邹市明老师要尝一尝，这个尝不了，太酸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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了。感谢大家收看我们这么无趣的拍黄瓜啊！你会担心有口音大家听不懂吗？刚开始的话也会，因为湖南普通话嘛，可能湖南，你能说防辐射这3个字吗？防辐射，防辐射，防辐射可以，可以，黄胡色的啊。发现我就是怎么也改不了，哎，就算了吧，反正就这样。后面的话发现啊，不去刻意的去说标准的普通话，反而会更多的网友欢迎，反而是个点。现在会有收入了吗？收入怎么说呢？颇丰。烧风啊！冯绍峰，那您为什么会这么暴躁呢？好像是情绪越来越高涨，越来越暴躁，拍，然后什么都用大道具去毁它，就是那种劲儿。因为刚开始做的时候，视频时间有限制，30秒之内。如果你要把这个菜把它解释出来，必须要快。然后要快的话，我的声音可能就会慢慢放大，就会发现越来越快，后面就一发不可收拾了。反而是这个效果了啊！自媒体的时代啊，很多年轻人就多了一个选择，这属于比较创新的那种。有创新，但是其实这些东西不是一个简单的，是要有很多创意的。是的，谢谢啊，谢谢我们的韩菜哥啊！接下来请出最后一名的90后，来看看他究竟是做什么工作的。大家好，我叫胡蛋蛋，是初代90后，也是一名社工。我们是社联社工的，对，给我们解释一下。社工啊，是一个专业学科，社工也是一个职业。那我们都是一些经过了专业学习训练，运用专业技术来帮助我们社会上一些有需要的人的一群可爱的人。哇哦！这个是特别值得大书特书的啊。作为90后的这样的年轻的朋友，拿着微薄的收入，然后奉献着自己的光与热，去帮助那些需要帮助的人。没错，所以这个是非常棒的。那么现在大概这个收入水平能够，自己说了，也就是薪水不高，比较微薄啊。是不高，我是在深圳做社工，最近1年，深圳市政府购买社工岗位的标准呢是9万3一年，包含了5险1金。哦，那还不错。现在90后的社工多吗？我们有60%以上都是90后，包括95后。他们为什么会选择这样的一份职业？那我自己来说呢，研究生一毕业，我是义无反顾就要到深圳做社工。我们这个专业有一个灵魂，就是助人自助，自助助人，帮助有需要的人，可以有帮助自己的能力，他可能还有可能他就可以帮助别人。我就很想到真正的一线去看看这样的一个专业，它带出来的职业到底是什么样子？我冒昧问一下，您现在就是深入到第一线，您主要帮助的人群是什么？之前呢是在社区里面做社工，在社区里面是帮助我们社区的老年人、残疾人，还有来生建设者，还有青少年儿童，会做一些综合性的服务，包括这个社区的一个营造、一个改造，推动邻里关系。啊，这个特别的好。那么在您这么多工作经验当中，让您印象最深刻的工作案例到底是哪一个？让我印象最深刻的就是2018年年初的时候，有一个脑瘫孩子的妈妈，她本来是和自己的丈夫一起开了一个饭店，过得算是幸福，但是突然有一天家里的饭店发生了爆炸，丈夫也进了 ICU。这个妈妈为了筹集孩子的还有丈夫的医药费，想尽了各种办法，但是还是负债累累，以至于欠下了70、80万。她根本没有人可以商量。天哪！在万般绝望之下，当着抓最后一根稻草，来到了深圳市妇联。我了解到她的情况之后呢，就帮她去找了很多的深圳市的一些资源，包括经济方面，包括还有公益律师。您用您的专业帮他找到了政府各个部门其实已经有了相应的资助款项，对，你去帮他申请，其实是可以申请到的。这个就是要利用这个社工的专业知识。其实我觉得这个是非常棒的，因为这个已经走投无路了。对，而且他不知道通过什么样的方式可以拿到这些钱。对啊，这个是要有知识的，而且应该知道有这个路径的。这个很重要。所以您觉得
做这样的一个事情，真的就是能够有那种赠人玫瑰手有余香，每天都觉得自己能够给予别人温暖的同时，别人的那种满足和获得帮助之后脸上显现出来的那种美好，也会让你觉得无限的温暖。对，这就是我能够拿着这样的收入，然后还坚持了5年多的原因之一。因为你心里有爱，让你很满足。其实这就是天天向上，其实这就是天天向善。我相信我们每一个人，每一个现场鼓掌的年轻人，你们都有做社工的潜质，因为你们的掌声就代表了你们心中有这份慈悲，有这份爱。我们非常非常感谢啊，今天3组老板，谢谢我们的子毅，谢谢我们的韩菜哥，也谢谢我们的蛋蛋来到我们节目当中啊。2019年90后的职场，90后也要进入到30岁了，对，职场的中坚力量就是他们了，他们是职场的未来。他们也是这个国家的未来，然后我们非常非常希望呢，我们这些60后、70后、80后的老板能够给他们更多的帮助，能够让他们在自己的帮助之下呢，从腾空到腾飞，能够插上他们理想的双翼，在他们的事业当中不断的腾飞，同时也带领着3位老板的事业不断的腾飞，大家一起努力奋斗，因为幸福就是奋斗出来的，而奋斗本身就是一种幸福。天天向上，待会儿见。天天向上，现在继续。这里是由58同城独家冠名播出的《天天向上》，上58同城心动节，找到心仪好工作。天天向上提醒您下期看点：天天兄弟游学季再出发，探访“一带一路”上的友好国家意大利。百花大教堂的穹顶，哇，这景色太漂亮了！走过文化和艺术成就的殿堂，太棒了！穿过匠心和双手缔造的历史，就到这里。你这样赚出2000欧，估计得需要个7、8年。西方美食之母，披萨，披萨，披萨！哇！这是世界顶级大披萨。高朋满座，用音符串起美好的夜晚。好一朵美丽的茉莉花，芬芳美丽满枝。下周日晚10点，天天向上，天天兄弟带你游历美丽热情的意大利。是的，感谢冠名商58同城对本节目的大力支持。找工作上58同城心动节，领开工红包，找心仪工作。我们下期再见，谢谢各位，拜拜 ，See you。